飞机通常是白色的，主要有几个原因。首先，白色能有效反射阳光，降低机身在高空中的温度，这对于保持机内设备的正常运作至关重要。其次，白色的外观有助于减少燃料消耗，因为较低的温度能提高引擎和其他系统的效率。其次，白色的飞机更易于检查和维护，白色表面能清楚显示出任何污垢、油渍或损伤，便于地勤人员及时发现问题，确保飞行安全。此外，白色的飞机在空中也更容易被其他飞行器和地面雷达识别，增加了安全性。最后，白色的飞机在商业航空中也具有品牌的中立性，便无航空公司在机身上添加标志和颜色，保持企业形象的灵活性。总的来言，白色不仅是美观的选择，更是机务安全、经济和实用性的考量。